诗人余光中和南管演奏家王欣欣因为艺术成为忘年之交，两个人的故乡都是南管之乡福建泉州，因为乡音勾起了余光中的乡愁。两年前他们两位相识合作，余光中选了五首诗让王欣欣谱曲吟唱，而王欣欣再找来不同世代的人声乐团一起合作，他们要展开全台巡演，呈现一场文学跟音乐的跨界新作品。南管演奏家王欣欣横抱琵琶，用泉州话唱诗人余光中的作品《乡愁》，全新谱写的南管公尺谱，配上西方的 a cappella， 东西文化因现代诗融合成悠悠乐音。觉得就是说传统的东西它应该是随着历史一直在演变的，然后我也会思考就是说在这传统东西留在我们的这个当代，现在我们现在的我应该给传统赋予什么的生命，所以我不排斥尝试任何东西。王欣欣长期致力于南管的创新，过去曾经用南管唱唐诗宋词，认识诗人余光中之后，大胆地将现代诗融入南管中。我觉得谱新诗跟传统的唐诗有一点点不一样，就是因为余老师的写的会比较是我们可以说也符合我的一种思乡的一种情怀吧，因为它是白话文，所以就会觉得跟听众或者说跟本身是非常非常密切的。王欣欣和余光中故乡同样在福建泉州，两人因为乡音勾起的乡愁成了好朋友。余光中还为了这次巡回免费提供五首作品版权，王欣欣则邀请觉诺人声乐团为新曲加入新生命。这一次在这个曲子里面，我们有保留了一些南管的部分，然后但是也有加很多新潮的东西。王欣欣的新南管有现代诗人声乐团合唱，为南管找到当代新风貌。